嗨，大家好，我是 Gaston， 欢迎收看这一期的《京都为何那样》。The next station is Ichijoji. 年末的时候，日本都在忙着办年货大扫除。那因为我们是第一次在日本过新年，然后说也不知道买哪些年货，而且就算买了，也不知道怎么处理哦。例如像镜饼要怎么吃，或什么时候吃，也搞不清楚。那为了不让邻居觉得我们很状况外，所以呢，这段期间我们也是进进出出，那假装忙着过年。有一天，我们就决定到号称关系最大的文青地标去走走看看。梅芳市刚好是位在大阪跟京都的中间，那车站旁边的 T 赛是一间大型的复合商店。T 赛的 T 呢，就是鸟屋书店的第一个英文字。那顾名思义，这里有一间关系最大的鸟屋书店。这间鸟屋书店有一个很壮观的特色，也是非常热门的网红打卡点，就是高达9公尺的大书柜。这看起来好像蛮适合配粥的吼，它有卖小罐的，好像买大罐的比较适合。这个柚子什么？应该是韩国的吧？汤鸡汤吗？它好像就是直接加热沸腾，然后煮15到20分钟，微波炉也可以，然后直接煮的话更快，它到10分钟。Some of us need purpose to overcome, but try to do what you love when it's said and done. Cause there's so many differences in each of us. Trust your gut, it can show you what you want. Living life, every day, late at night, not okay. All I want, and I pray, all I need are some better days. Yeah, all I need are some better days. Cause all I want, and I pray, I believe in the better days. Living life, every day, late at night, not okay. All I want, and I pray, all I need are some better days. Yeah, all I need are some better days. Cause all I want, and I pray, I believe in the better days. 我们第一次来京都就很喜欢仙斗町，那这里是京都最有名的花街之一，窄窄的巷弄里面都是江户风格的老建筑，那经常会看到艺妓在这里穿梭。那黄昏点灯后呢，是仙斗町最美的时刻。我们一直很想在这里用餐，但总觉得好像要有一定的日文基础。那因为很多菜单都是手写的，那料理也很本土，感觉就是有点门槛。那最后我们找到了一家看起来比较好入手的餐厅。
我们点了一个黑胡麻的担担面，然后它这边有肉燥，然后这边有黑芝麻，然后这边有一些菜，然后它的汤看起来非常浓稠。来弄看看，哇，真的很浓哎，像沾面一样的那种。尝一下味道。味道蛮重，蛮咸的。吃下面，哇，芝麻好多哦。这个是大根，然后这边有一个红烧肉小煮，炖得很烂的样子。我先来吃这个萝卜好了，它这是关东煮，然后淋上他们的特制的酱。沾一下，这个好吃。我现在来尝一下这个红烧肉。哇，掰不太开，它是一整块的。这个还蛮好吃的。然后这个是白芝麻的担担面，一样是有肉燥，然后有这些榨菜。然后看一下它的汤。那你帮我扔一下可以吗？这个非常重，然后看一下它的面。面条蛮有弹性的。加一点醋会更好吃哦。还有他们的油泼辣子超香的。日本新年有一个很重要的活动，称为初詣，那就是新年参拜的意思。虽然对日本新年完全状况外，但初詣我们应该是可以参与吧？那感觉就是跟台湾的新年走庙差不多。那由于今年是兔年，所以呢，我们就选择了有兔子神社之称的冈崎神社。那而且呢，它离我们家还蛮近的。这个排队人潮也太多了，虽然原本就预期会有蛮多人的，我们还故意避开早上，等到下午才过来。没想到光是走到队伍的最尾端，就足足花了5分钟。可能是因为冈崎神社是兔子神社，所以呢，今年的特别多人。那八坂神社应该不会有这么多人吧？毕竟它的腹地比较大，而且跟兔子没有关系。好吧，我们又一次失败了。那原来初詣就是这么多人，感觉京都人都倾巢而出了，让我想起台北过年的时候，因为很多人返乡的关系，街上其实是空荡荡的。
我买了一个那个豆饼跟阴饼，然后这家的豆饼很有名，每天都是大排长龙。把它打开来，包好多哦。好多胶带啊！这个是阴饼，然后这是豆饼，好像是现做的。来吃一口看看，豆子好像蛮多的。它的黑豆有点咸咸的，淡淡的咸味，然后红豆馅还蛮多的，然后皮是有点 Q， 不是那种很软的，是有点 Q 有点弹性的，然后豆子真的蛮多的。然后尝一下这个阴饼，我们之前有做过那个关东风的阴饼，然后这个是关西的阴饼，它是用糯米做的，它里面就是用这个糯米包馅去做，然后外面是樱叶腌制过的樱叶，用2片，来尝一口。所以我觉得它阴饼还蛮好吃的，虽然有一点甜，但是它的樱叶有一点香气，它那个不知道是腌制的香气还是它本身的那个叶子的香气，然后糯米也是有一点淡淡的甜味，比我之前在锦市场吃到的还好吃。虽然第一次出役就失败了，但是像这样在鸭川跳乌龟石、吃大福阴饼，那伴着夕阳看老鹰翱翔，对我们来讲就是一个理想的新年走春。在京都市区搭公车是比较方便的选择，那因为公车的交通网四通八达，电车相对是比较不方便的。那京都的公车坐起来算是蛮舒服的，因为司机开车方式都很温柔，那车速也不会太快，而且每到一站呢，不管有没有人上下车，他都会停车。然后在京都搭公车是后门上车，然后前门下车。那网络上有很多人说日本的公车非常的准时，但京都的公车其实是会迟到的。我们遇过最久的一次是迟到10分钟。那毕竟公车跟电车不一样，电车在轨道上跑，除非发生事故，否则是不会迟到的。那公车会受到路况的影响，但迟到时间也不会太长，普遍就是1-2分钟以内。但它的好处是，即使提早到站，那也会在到点之后才把车开走。那在京都坐公车有一个非常重要的事情，就是车子在行进间呢是不可以走动的。那车厢内也贴了很多提醒的标语，然后车子也会广播，要大家在车子停稳之后才能够移动。我们曾经遇过一次，向来温柔的司机呢，他提高了分贝，要一位乘客不要走动。但是那个乘客应该是外国人，他好像完全听不懂，他就持续的往前移动，然后司机就一直阻止他这样子。
那在观光开放前呢都没有问题，因为没有什么人搭公车，所以公车都很空。但观光开放之后呢，我们才见识到京都公车的拥挤。有一次呢，我们要坐到神宫道下车，那到站之后就跟往常一样，等停稳了之后呢，我们就起来往前走。那当时车上人很多，我们就想说，日本人都蛮有耐心的，司机一定会等我们的。那没想到车上的人呢都不让路，我不知道为什么。那我们才往前挤了一半的距离呢，公车就开走了。那我们就被迫到下一站下车。那当时我们就觉得很怀念台北，因为呢，如果是遇到这样的情况，一定会有热心的乘客对司机讲说，有人要下车。那经过这样的经验之后呢，我们就知道在人多的时候，最好是提前一站先走到前面去。我们试过几次后呢，我们就觉得还蛮顺利的，感觉好像又解锁了一个新的技能。但上个月呢，我们要去南禅寺，然后那一天的车上一样是挤满了人。那所以我们在前一站，车子一停，我们就赶紧往前走。但万万没想到，那一站没有半个人要下车。那也不知道为什么，司机他刚好从那个镜子里面看到我们在移动，然后他就非常贴心的广播要大家让路。那然后车上的人就真的纷纷让路，然后还盯着我们看。那在这种情况下，如果不下车的话，就对不起大家了。所以我们也很无奈，我们就被迫提早一站下车了。然后那一天呢，还特别冷，就是我们去蓝瓶咖啡的那一天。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在京都搭公车的有趣经验呢？也欢迎留言给我们分享哦。每年的1月中左右，三山间堂呢都会举办一场盛大的射箭大会。那来参加的人都是刚满20岁的射箭好手，像今年就有2000人参与。然后参与的射手呢，他都会穿很正式的和服，那女生都是穿着那种中正袖，然后精心的装扮，还拿着弓箭，那个画面真的非常好看。那可惜那个射箭场呢是不能拍摄的，否则我们真的很想跟大家分享他们帅气的那个比赛的画面。
这个12时。我们点了这个牛肉咖喱，然后它这个上面好像有一些渍菜，然后它的咖喱应该是好像是绞肉，牛绞肉，试试看。他刚菜单上说它有一点辣，饭好柔软，好 Q 哦，这种饭就非常适合配咖喱，很会吸那个酱汁，咖喱的汁，有点辣。它这个咖喱的香料加的很多，还有它的那个，你看它有加很多像扁豆的东西在里面，所以它的这个咖喱的酱汁吃起来很浓郁，然后比较稠一点。我们点了一个焙茶的巴菲，然后可以看一下它的这个样子哈。然后它有这个华夫饼，然后这个是焙茶的冰淇淋，然后这边有这个日本栗子，然后还有白玉马吉，然后这个好像是那种脆脆的碎片。好，我先从这个尝起，好软哦。它其实不是冰淇淋哎，它其实是像鲜奶油，但是非常的 fluffy 的感觉，它的那个茶味真的好浓郁。我来吃看这个华夫饼，你刚还蛮脆的。来吃一个这个白玉，Q 软，我想要往下挖。哇，好大一口。冰淇淋有点酒香哎，来吃看这个栗子，还蛮软的耶。它这个好绵密，而且它不会说很甜腻，我觉得还蛮好吃的。怎么吃掉好？然后继续往下挖，它上面这个有一个果冻，有一个焙茶的蛋糕，而且是有点酒香味。生活呢，其实就像一场接力赛，一年接过一年，一代交给一代，不管过程有多辛苦疲累，都不要忘记，周围总会有替你加油打气的人。那这次的 vlog 就到这里结束了，我是 Gaston， 别忘了帮我们按赞、分享并订阅我们的频道哦，也欢迎追踪我们的 IG、Instagram， 我们下次见了，拜拜。